若天空熄了灯，尽可能等一等。但我有理不曲折，总会遇上一人为我心跳心疼。在爱的面前，我们平等，你有倔强，我有魔术，互相平衡，仍处于那一程，肉眼无法区分，能否心灵相存？是爱的本能，我们平等，有过矛盾，学会包容，互相作证，彼此有多真诚。即使我们不同，却仍非爱不可，非爱不可。你在做什么？啊？辞职？我工作压力太大了，我不想当医生，为什么不想当医生？我想休息一段时间。休息？你死了就可以休息了。我想出国，我想放松，我不想再活着了。你就是面对压力懦弱、退缩，我就是你长不出息，不长进。我错了，我错了，我教导你这么懦弱的孩子，我错，我没有用，我失败，我教不好儿子，我错了，我教的孩子这样没有用，我失败，我错了，我教不好儿子。停！停！别动啊！哎，我叫你别动啊！我跟你说过了，跳远的分数是测这个最近的距离。注意，注意，再注意，怎么就记不住呢？跳下来只能往前，不能往后看，懂不懂呢？你读书要第一名，还有德智体群美，样样都要争取第一。你明明有这个能力的，就是每次差一点。为什么每次差一点点？小飞呀，小飞，妈咪，什么事啊？妈咪可以进来吗？你等一下啊！妈咪。哎呀，发生什么事啊？那么吵？哦，我刚才在找东西，不小心撞到。哦，妈咪，这些奖杯放在这边很久了，然后又有很多灰尘，我们可不可以放在储藏室啊？不行啊，你爹地知道的话会骂的。有灰尘咩？哎，没有关系，我叫 Uni 每天骂一遍就没有灰尘了咯。这些奖杯啊，你爹地说啊，是激励你前进的动力。每次进来这个房间啊，都说你有多厉害，都是他教的。小飞啊，家里大大小小的事都是你爹地决定的。像你一出世，他就开始规划如何栽培你成才。结果呢，你看你现在有教人的成绩，那我呢又可以专心的冲刺我的事业。哎，刚才你说有东西跟妈咪讲，我想，
我想拿一个长假，我想休息一下。哦，做医生很累哦。好好好，你呢去放假，跟子阳去旅行放松一下哈、哦。不过呢，要等到妈咪生日过后才可以去啊。哇，才2个礼拜没有染，全部都长出来，真是的。我呢要染呢美美的，我要变成18岁。不是，我帮你变成14岁。哎，你敢笑我嘛？开玩笑的。哎，孙子都开始爬脱了。我呢，这辈子都从来没有享受过谈恋爱的滋味。年纪轻轻就未婚先孕，匆匆忙忙的结婚。看到人家爬脱，我真的很羡慕。我就是没有这个福气，都没有享受过。如果我跟邦哥拍拖，你会反对吗？你跟我说话，没有啊，没有。你是不是有事瞒着我？哎，你在谈恋爱哈？没有没有，没有。我啊，看到你啊，每个晚上啊都在传简讯啊，还在那边傻笑啊。朋友而已。朋友而已啊，每一个晚上传简讯还传到那么迟啊啊！哎，你晚上不睡觉，你偷看我？哎，你的女朋友叫什么名字啊？微微，微微。什么时候带她回来见我？他不知道我是聋人，我们2个只是网上聊天，没有见过面。你呀，不要泄气。你呢，喜欢他呢，就要诚实，不要隐瞒你是聋人，知道吗？知道了。我帮阿嬷染了头发，是不是很年轻？我想见他，看看你说的是不是真的。看我也一样。好啊，我要去你的餐厅看看穿厨师装帅帅的俊俊。你在画什么？快点把餐厅的地址传给我。等一下，我快画好了。那，这是什么？这个是水珠。还有这个是小草。你为什么要画这些啊？你看，所有的草都枯萎了，就剩这最后一根小草，
还坚强的活着。而这颗晶莹剔透的水珠陪伴着小草，滋润着小草，小草才能活得这么有活力。所以你想要表达什么？我就是这根不起眼的小草，而你就是水珠，水珠陪伴着小草，永远在一起。喂，你的脸很红哎，而且我还听到什么，你心跳很快哎，嘿嘿，是不是觉得我很英俊啊？臭妹，你才不英俊呢！我全身上下都很英俊，因为我是胡英俊。好啦，快点把餐厅的地址传给我，我要去睡觉了。很痒。你先不要动。那好了。那我明天去找你。不行，为什么？餐厅在装修，暂时不方便。哦，这么巧啊？好吧，那希望餐厅快点装修好，这样我就可以看到穿厨师装的俊俊。安信，50% sugar，请你。你怎么知道我想喝？心有灵机嘛。谢谢。安信，嗯，我买了韩国女团 Sugar 的门票，周末一起去看。不行啊，你自己去看啊。嗯。谢谢。你一定要加油！老爸答应说，如果你通过测试，他就会让你晋级为绿色。胡英俊，顶级牛肉不能冰冻，只能冷藏。你当厨师不知道吗？糟蹋食材。他应该是榜上出错，怎么搞的？你怎么可以犯这种错啊？真的是不应该了。他说他愿意赔偿，老爸，你给他一次机会好不好？他也说他愿意接受惩罚。不准你商量理财。老爸，老爸。Brownie 来喽！老爸，你看，愁死了。吃甜品可以刺激大脑释放脑内啡肽，调整情绪，人变得开心，魔鬼才会变得和蔼可亲啊！你在说我啊？我是拿特效药来替你解毒。身为你的女儿，我可不想你变成魔鬼主厨啊！你还敢说我是魔鬼？我哪敢啊！在我眼里，你不是人，你是神。刚才Ryan有说佩服你的爱心还有你的耐心。一个这么好的神厨，怎么可能变成魔鬼呢？那小女岂不是变成小魔鬼了吗？嗯，试一下嘛。好吃吗？虽然样子丑，但是还不错。那你要不要加进去我们的 menu 里面，叫做魔鬼1号？可以啊，你把它弄好看一点，我就加。那我的特效药有没有让我的神厨回来呀？
真的是服了你呀！就知道你会心软。老爸，刚才我们都被你吓到了。你知道那块牛肉有多贵吗？一声对不起就算了，你老爸的口袋现在破了一个大洞，要不然从你薪水里面扣。我的薪水已经够卑微了，你还要扣，都已经没有钱了。最要不得的是他粗心大意，这是当厨师的大忌。老爸，英俊听不到，比一般人还要敏感，特别在意别人的脸色。你的黑脸会让他失去信心的，反而做得更不好啊。就因为他是聋人，我才对他更严格的。他想当厨师，他要走的路比别人更艰难。红姐宠着他，你护着他，我迁就他，那他以后跌倒了，怎么自己爬起来呢？原来老爸是用心良苦啊。可是你不说，鬼才知道你在想什么。你不会用屁股想吗？以前我去过 KL 的一间 cafe， 里面的员工全部都是聋人，顾客对他们都很有包容。那是特殊情况，但你的老板跟顾客都准备了同理心、爱心。我们只是一间普通餐馆，来这里消费的客人是要东西好吃、服务好，他们不理你的员工是不是残障人士？所以你对英俊加倍严厉，磨练他成才。老爸，在你的栽培下，一定名师出高徒。这马屁太过分了啊！老爸，英俊那件事，可不可以透融一下 No way！ 那你不要吃我的 brownie。喂。我不想吃，谢谢你。尝一口嘛，吃了或许心情会变好呢。我心情还好，不必担心。不要在我面前装啦。我知道你一直都很努力，我觉得你很棒啊，所以你不要泄气。我和阿嬷会永远支持你的。刚才是我的错。等一下。食材是食物的灵魂，厨师必须珍惜。我太粗心了，我应该受惩罚。其实，老爸是在训练你，他希望你可以成为成功的大厨师啊。我知道师傅是在帮我，我要成为厨师，会比一般人来得辛苦。我向你保证，我会努力，不会辜负师傅和你。哎呦，很感动嘞！在我心里，你是我很重要的朋友。谢谢你，一直陪着我，替我分忧，鼓励我，安慰我。谢谢你。当然啦，我们两个是 brothers 嘞，当然一起奋斗。啊，我们两个都是未来的大厨师。红姐，那个，我还在工作，这里人多，等一下给人家讲就不好啦。我才不怕呢。对不起啊，连累你了。那些闲言闲语、当耳边风，别管他。走，我带你去一个地方。我还在工作啊，要去哪里啊？我今天放你半天假。那咖啡店谁关啊？我交代咖啡仔关店 ，OK？
果天空熄了灯，尽可能等一等。有什么正在铺陈，或是一场烟火，或是月亮星辰。经历蜿蜒的路程，尽可能忍一忍。但我要离不去这，总会遇上一人，为我心跳心疼。在爱的面前，我们平等，你有倔强，我有魔术，互相平衡，认出于那一程，肉眼无法区分，能否心里相称？是爱的本能，我们平等，有过矛盾，学会包容，互相作证，彼此有多真诚。即使我们不同，却仍非爱不可。我看见几位聋人在用话语沟通，其实通过 speech therapy， 聋人也能跟听人一样开口说话。很多人常常称我们为聋哑人士，其实是不对的。我们只是耳朵听不到，不是哑巴。很多聋人在学术上成功取得博士学位，也有很多在大机构工作，而且还担任很高的职位。欢迎来参加我们的聚会。我们3位都是听人。嗨，我的 sign name 是小芳。Hello， 我的 sign name 是小佳。我们都喜欢手语，所以常常参加聋人的节目，也会一起聚会。我是认识英俊之后才开始学手语的，还不太熟。以后常和英俊一起来参加聋人节目。好啊，我也要学多一点，请多多指教，包在我身上。你为什么带我来这里呀？等一下才告诉你。哦，是啊。来，坐吧。谢谢。我们现在算不算在拍拖呢？谢谢。你怎么知道我今天生日？又买了我特别喜欢的蛋糕啊！红姐，生日快乐！谢谢。我希望以后可以跟你和英俊一起庆祝生日。你是在暗示我们现在是一家人吗？如果你不想的话，就当做我没有。我想祝我长命百岁，身体健康。先拉走吧。哦。佩蒂妹妹，你画得很好哦。谢谢安子姐姐。你去给杨姐姐看。OK。安子姐姐。Peggy 的爸爸妈妈是在当义工的时候认识的，他们交往之后爱上了对方。不过，他们的父母反对，不让他们2个人在一起，因为害怕耳聋会遗传给下一代。
但是他们不顾一切，坚持要结婚，终于生下了 Peggy。Peggy 能听，能说，而且还给这个大家庭带来不少的欢乐。他真的很可爱，大家都很疼他。谢谢你今天带我来，在这里可以感受到温暖还有正能量。我今天玩得很开心。如果你要，下一次我再带你来。Promise。来，谢谢。Cheers。时间过得真快。你在我的咖啡店卖啤酒已经有3年了吧？我真的要谢谢你啊！当初不是你极力的推荐 Mr. Steven 录用我的话，我想我也没那么容易得到那份工作。我是看中你的经验。丹哥，你倒一杯。Steven。需要这么招摇吗？如果酒客的老婆妒忌了，不让酒客来喝酒，那不就得不偿失喽？邦哥 ，Mr. Steven， 我的实力是有安全感，没有杀伤力。没有本钱，当然可以这样说啊。我们是来卖啤酒的，不是来卖美色的。如果是的话，可以到给浪雕花场去，何必来这里呢？我会唱歌跳舞，可以吸引顾客。到底是卖啤酒还是卖唱啊？你懂得什么样的酒客喜欢什么样口味的啤酒吗？啤酒就是凉茶，还分什么口味？喝酒是要看人的，不同的品牌呢，啤酒的口味是不一样的。有生啤酒、熟啤酒，有低醇的，也有水果味道的啤酒，成分和酿造的过程都不一样，适合不同口味的人。你都尝过了吗？什么人喝什么酒，有意思。其实我知道，你帮了我。当时呢，我一点把握都没有的，毕竟现实还是现实嘛，哈。我是欣赏特别的美。那时候你说过，怎么样的人就喝怎么样的酒，有意思。其实啊，女人不管到什么年龄，都有她自己独特的魅力的啊。我真的很羡慕你们，大家来自不同阶级，同聚一堂，都可以那么愉快的相处。我们 GL Place 呢，小小一间才5个人，却不能好好相处。那个 Ryan 会整天欺负你。Ryan 和我一起工作也不容易，因为我听不到他需要做比我更多的事。为什么你还帮他说话？大家都是为了要把工作做好，难免会有一些摩擦。老爸还不是一样，小事就会惩罚你。师傅是为了我好，跟你一样啊。
师傅对你也很严厉。你要找妈妈的事，你跟师傅说了吗？说了也是没用。老爸不是故意生气，不然就是故意转移话题。可能师傅怕，如果他告诉你真相的话，你会难过。不知道，可能老爸不是我亲生爸爸。不可能，师傅那么爱你，他肯定是你的爸爸。我不管，我会找办法让他说出真相的。在看什么？我好像看到阿嬷跟一个男人在一起。哪里？可能你看错了呢。阿嬷这个时间应该在工作的啊，不对吗？也对，走吧。你怕英俊看到我们在一起啊？也不是啦。不好意思，我们点的是 poached fish 跟 grilled chicken leg。没错，我点的是 pasta。对不起啊，我以为没关系。来，谢谢。附近有一家西班牙餐厅，听说他们的海鲜饭还蛮不错的，下次我们去试试。可是我喜欢这里的环境，很清幽，很宁静。我们每次来这里，都可以坐上一整个下午。你跟我出来吃饭，心里就想着要我飞。你跟耀飞已经分手了，你现在该做的是把他从心里删除掉，这样子你才会快乐。对不起，我知道我这个样子对你很不公平。我只希望你能幸福快乐。吃饱了就行啊，只要把胃填满，不安的心也会被填满。吃吧。胃填满，心才会填满。胃口很好啊。高德峰，早。你说你很累，向我申请了2个月的无薪假，看你精力充沛嘛。
我是真的需要休息，调整一下自己。我明白，医生也是人，也会有瓶颈的阶段，尤其是能干的医生，工作量还有挑战都会倍增，累是必然的。可是我真的觉得自己撑不下去了。你现在就像是在攀登珠穆朗玛峰，爬到一半精疲力竭，想停下来休息，但是千万不要停太久，免得无法一鼓作气攀到最高点。如果真的累，就告诉自己，再坚持一下，一定会成功的。想成为出色的好医生，不是你早就立下的目标吗？不要让我们失望。你现在就像是在攀登珠穆朗玛峰，爬到一半精疲力竭，想停下来休息，但是千万不要停太久，免得无法一鼓作气攀到最高点。如果真的累了，就告诉自己，再坚持一下，一定会成功的。Excuse me， 你需要帮忙吗？Excuse me， 你没事吧？你到底是怎么了？喝点水吧。
发生什么事？没关系的，如果你不想说的话。不过，不要伤害自己。我连看心理医生的勇气都没有，我是不是连爱自己的权利都没有？我跟你一样，今天我也不开心。我工作的时候犯了错，师傅惩罚我，不准我上料理台准备食物。我的样子没事，但是心里很难受。你是不是担心会丢了工作？我担心阿嬷知道了会难过。我已经很努力了，我每天早起切菜、扫地、扛东西。不过，为什么我还是做得不好？你已经做得很好了，至少你喜欢你的工作，不像我。你要为自己感到骄傲。这份工作是阿嬷对我的期望，她要我照顾好我自己。为了阿嬷，我要发愤图强。这样很好啊！你要记得，你有阿嬷，还有师傅，他们都很爱你。我什么也没有。不是的，你还有我。你还有我，还有你爸、你妈。我爸，他需要的不是我，他需要的是一个能活成他想要的儿子。若听不见尘封的心愿，若看不见正常的画面，若说再见，幸福要如何再遇见？若听得见无声的眷恋，若看得见眼底倔强的誓言，勇敢一点，让爱蔓延。那一天，不经意会某一瞬间，仿佛一切全改变。跨越界限需要最简单